大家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OK， 那今天呢，我们就在这个非常漂亮的这个高尔夫球景观的别墅，你们看一下我身后的这个景，你想象一下，如果每天早上醒来都看到这样的景色，是不是很美？真的就是，而且这个高尔夫球场呢，它是世界100大的高尔夫球场，让你们看一看，感受一下这个景观。为什么我会说这是近期卖的最好的两房别墅？相信很多人一听到两房就觉得哇，应该很小，不够住。但是你们看一看这一套，它不只是两房这么简单，而是它属于自己的花园，宽敞的客厅，走出去就是阳台，而且还有一整片的高尔夫球场。在同样预算下，如果你在市中心，大概也只能够买到一间两房的公寓。可是在这边，你可以享受到的是更大的空间，更多的花花草草，还有这个非常宁静的生活环境。所以今天就带你们一起来开箱这一套位于 Forest City 的两房两侧高尔夫球别墅，让我们看看为什么它是近期最值得你关注的房款之一。OK， 我们一进门呢，就会看到客厅和餐桌的空间。那整个高挑的设计，让整个空间感觉是不是非常的宽阔？而且呢，还有这个整片落地玻璃窗，有阳光的照射，整个感觉就非常的棒。可以在客厅的旁边呢，就是我们的用餐区，然后还有我们的开放式厨房。那它做这样子一体式的设计，是让整个空间看起来是更加的宽阔。好，那我们往我们的入口处的另外一端，就是我们的楼下的房间。整个房间的光线也非常好，然后也可以放下一张双人床，可以是你的客房，也可以是你的长辈的房间。那么这个房间呢，它的光线非常好，因为它也是有整片的落地玻璃窗，你一打开窗户就能够看到了窗外的这些绿意。OK， 那楼下的卫生间就在房间的旁边。那你看到的这些整套卫浴的系列配件，全部都是包裹给你了。OK， 这个呢就是我们的主人房，然后它是带有这个可以看到高尔夫球的这个露台。来，大家感受一下这个美丽的景观，看一下我身后，我转过去给大家看哦。哇，这个呢就是我们在绕一圈给大家看。哦，太美了，真的。这里非常适合退休，然后每天就是醒来就是打高尔夫球，就是去 enjoy 你的这一个退休生活。好，我们进去里面屋内看看。OK， 这个呢是你的房间哦。OK。然后我进来的这个地方是浴室。它这个浴室也是很不错，很漂亮，而且它的砖哦，全部是去到完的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是要去这一个观景台。OK， 哇 ，Oh my goodness， 太美了！你们看一下我身后。如果你们觉得这一个空间想要把它加盖成为你们的一个书房，也是没有问题哦。Hello， 除了跟大家分享这个别墅之外呢，这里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优势，也就是 Forest City 它是马来西亚唯一的金融特区。那这代表着什么呢？我们也请到了这里的负责人来为我们做讲解。我们会落地到樟宜机场，然后其实直线距离也就在1个小时左右，车程会抵达我们森林城市。那我们一直在讲的话，新加坡现在跟中国是免签的，
所以说你进出关是非常的便利。那马来西亚现在也是免签的，所以你通过这边其实只要填2个二维码，你就可以成功入境了。你像有些国家还要落地签或怎么样，这里基本上都不存在。那你当然，你同样的情况下的话，我想在马来西亚享受居住权的话 ，Forest City 有个非常大的优势，经济特区的政策，它提供给所有的2家的那个客户有一个最优惠的一个条件，就是说你用大约15到30万左右的马币的存款，购买50万房产以上的那个投资，就可以获得那个经济特区的2家政策。所以说我们项目的话，在这里的话，它有一个就是金融特区涵盖在经济特区内，也就是特区中的特区，所以它会享受2家在永久居住的这个权利上的一些特惠。其实，在经济特区这一边，最少的购房标准是从50万起，你就可以在这里申请高达10年的 MM2H， 也就是2家的签证。这个签证不只是给你而已哦，你还可以把你的伴侣、小孩，甚至是父母都带过来，一起在这一边长期生活。在小朋友这边呢，也不需要担心他们的教育，因为 Forest City 这里本身就有属于他自己的国际学校，你的孩子可以直接在这里上学。然后我们这边的师资都是从国外邀请而来的老师，然后整个社区的环境很安全，也很宁静，然后整个生活的气氛也非常的适合家庭哦。这也是为什么很多海外买家会选择在这里，又因为它同时能够满足生活、教育、医疗，还有我们作为一个长居的需求。再加上呢，这个高尔夫球场和别墅本身就是很稀缺的这种房款，所以让 Forest City 呢变成了一个非常理想的第2家园的选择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我们下期见哦，拜拜。